十年如一日哈，跟他听到头一条挂的呀，哇，马上感觉到真的今天不想回家了。对呀，很多人都不想回家了。因为我看了节目表，哎，今天的节目很好，是啊，每个都是大牌了，是啊。 没啊，对啊，但是您是大牌中的大牌，还有两个大牌，就是我们的名嘴。哎，啊不，小婷啊，不敢当，不敢当。大牌204，哎，没有，这个大哥是大牌中的大牌。对啊，讲到大牌呢，非你莫属了。大哥，所以大刚大哥一出来，我们就那样四位爱妃就把你拥护出来。对啊，啊，后宫佳丽，我。 你我们两个哈，这个小李子啊，你的这个靠边站啊，陪女都要在旁边伺候您啊，不肯下台哈。对对对，那讲到王清源大哥，真的是哦，这真的是哦，歌声还是一模一样，跟你们都没有什么变道。而且清源大哥呢，在这个近几年都一直在跑我们这个印尼啊、马来西亚啊，很多。我今天早上还在耶加达。哇。 我今天早上还在耶加达。哇，肺回，因为我答应安格林嘛，是，我想我一定会来唱。是，所以我就飞回来。哦，所以哇，台语一定要沉默，一定要做到。我来江西过来过来一下。哇，快背，你民族真大嘞，快背啊！啊，你那不变做一个料嘞？啊，我紧啊，你放心。哎，今天的清源大哥哦，最近哦，伊若去马来西亚去亚加达啦，去什么印尼啊，吼，去菲律宾啊，唱歌拢算比金的话，你讲哦。对不对？是啊，拍摄讲啊，拍摄。我手真侪耍者，演总统拢在倒掉。不要，不要。你刚刚七十年，我唱那个柬埔寨。啊，嘻哈女亲王倒台。啊，倒台啊
其实他很风趣的。是啊，真的啊。刚开始我前几年在介绍黄大哥的时候，我还有点怕怕的。为什么？近几年我就哎呦，黄金元大哥其实他很幽默哎，对他很可爱的啊，这真正是一个慈祥的老人家。对了对。我的舅母姐啊，黄大哥，你可以透露下你的年龄吗？73。啊，73，73岁哦！哇，老当益壮哎，中山国过来一个，拍过一个。哇，我嘛爱想你安尼款的，哇，我到70几岁，都还可以到处飞去，还有人要请我唱。你可以做到80多岁了，真的、哦。在做司仪。哇、okay ，而且黄金元大哥，你看到哦，他要是出门哦，你看哦，他都是一个人哦，他也不会没有耍大牌的，不会说他不会有助理啊，一定要有什么呢？没有，他都是一个人这样子。对，他真的是不会耍大牌。给我们的这个一些晚辈啊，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榜样。而且呢，我还记得我刚出道唱歌的时候呢，黄金元大哥那时候你很小、啊，我很小，真的，我那他爸爸每天都跟着，不一样哦，对啊，给我很 cocky 嘛啊、所以呢，那时呢，我见到他的时候哦，不是他，不是我跟他打招呼。是他来跟我笑，跟我打招呼。哦呦，你这样大牌哦你。没有，他就是这样和蔼可亲啊。哦，对啊，所以呢，到目前为止还是很多人尊重的。对啊，所以还是我们永远的歌迷王子。那继续我们就要来事不宜迟，要继续来听我们黄大哥带来的更好听的歌曲，呈现给大家。对，我们的理事们呢，真的很期待你唱的歌曲哦。他没有听到你们那么高兴。哦，跟他这个地方是我第一次来唱的。哦，是啊，也是第一次哦。那我每次都后面买鱼了。哦，真的。哦，后面买鱼啊！过年的时候我就来买鱼哦、啊，因为他们看到我就想，哎，过年了了。哦，阿丁他要点歌了，他那阿丁现在看到你光欢喜的，你看。明年再来哦，明年再来哦。丁兄，阿丁兄，丁兄，阿丁兄，丁兄，阿你四姨莫换呢？阿丁兄，阿丁兄，阿丁兄。想问是大家都会当都拢来啦，好嘞。对啊，来，接下来我们听黄大哥带来什么好听的歌曲？第二首带给您的是一首台湾老歌，琼瑶小说的插曲，是《昨夜星辰》。昨夜星辰，掌声欢迎我们永远的歌迷王子黄金元大哥的演唱。
在80年代非常流行啊，那么。